谁家儿子娶了谁家丫头子，谁家丫头子处了几个对象啥的都不说出来吗？你们要干什么？我们要喝茶，你要喝吗 ？Hello， 大家好，我是阿依图娜。好多人都对我们这个外面摆放的这个床特别感兴趣，甚至有些人问我，你爸妈吵架，你爸爸睡外面？不是这样子的。你好。夏天的时候我们都喜欢坐在外面，喝茶吃饭。对，冬天的时候我们这边冬天不是很冷，顶上7、8度、10几度都有的。我们摆在外面的这个床用途可大了。现在准备去泡一壶养生茶，准备跟我妈在这喝茶聊聊天。然后前2天我妈有点不开心了，讨好我妈才能在这个家过好日子。Dada, çay içeceğim su tutmaya buradan. 我上班去。上班去挣钱的吗？啊，给我买金戒指吗？问到altınızı yapar mısınız? 5个。20个。20个吗？ 9个就行了。脚上也算上了。今天又是给我妈给惊喜的一天。妈，那洗澡哪儿给？哇，这呗。这是什么？这是西藏的一个朋友给我寄的藏红花，我直接送给我妈。野生的黑枸杞都是养生的，好多人都说我给我妈送那些什么黄金啊，那些什么布料衣服啥的，只是表面的东西，内在也要调理。我觉得你们说的非常对，所以说今天特地跟我妈坐在这儿，泡一壶养生茶，边聊天边喝茶。那个藏红花它有什么作用，我就不用给你们多说吧。反正女人越喝，越健康越美丽的一个东西。我们家门口不是有那个摆桑葚吗？但是我们家没有黑桑葚，所以我给我妈买的这个桑葚干，这个泡水喝对身体可好了。你觉得怎么样？这个我也闻一下不错吗？还是我妈比较懂得这些东西。现在桌上有瓜，然后有青杏子，还有那个用黑麦做的那个韭菜盒子，还有这是烤鱼，我们中午吃的。哦，这是那个核桃的分析末，这个千万别让，这个对身体可好了。哦，这桑葚干也放一点是吧？这好吃哎！红枣干。黑枸杞，这都是明目的，对眼睛好的。最棒的是这个，这个每次放的时候就放一点点就可以了。哎，这太少了吧？对，你的牙齿也黑黑的。哎，我看一下，放这个我爸就不能喝了，这是美女喝的茶，不给我爸喝吗？它也行，没关系。这个放一点点就够了。好了，再放点冰糖。传说中最有营养的煮茶。白吃的，因为里面是有那个水果，还有藏红花，还有其他东西，就喝起来就感觉特别适合夏天喝。之前从我这要那个和田药茶的很多姐妹们都说那个味儿的话比较苦一点，然后我让他们去放冰糖喝，口感会特别好。阿爸，以后去乌鲁木齐住楼房好不好？你喜欢楼房吗？还是这个院子？这个样子。北京一套房都不换，乡下的这一套房是不是？不换。你们老家这个叫啥？这是那个青杏子，就特别酸，只有那个开春时候才能吃到一点儿。我们和田什么都有。从那个4月中旬开始，我们这边水果就不会断。4月份中旬就有那个青杏子了，然后再过1月，是不是有桑葚就长出来了？桃子，葡萄，还有呢，油桃。你羡慕了吗？爸，最近我们村里都发生些什么好事情？你告诉我呗。谁家儿子娶了谁家丫头子，谁家丫头子处了几个对象啥的都不说出来吗？谁家的呀？都快追着去了，这样说话吗？哎，我知道我们村那些大娘们、大姨们聚在一起都会说到我。哎，你看那个阿布家的闺女，长得又好看，身材又好，又孝顺，这么好的丫头子没有嫁出去，怎么sorusu kızınız yatıp kılınız mı dese benim kızımla hiç kim almaydı ki deydiğen buldum az. Yok diyemeyim yani. Neymiş kadaydı da. Benim kızımla hiç kim almaydı ki laf koydum. 怎么可以说这样的话？好歹我给你准备的一桌茶，你怎么可以这样说话吧？你这样说，人家还会过来找我吗？ Nim değmeyen misin? Hiç kim almaydı ki benim babamla. 但你也不能这么说呀。没有 dedim. 我要的呢多得很，我自己没有嫁好不好？女人可以挣钱，女人可以自己买房子，女人可以自己买车考驾照，女人可以自己活得很漂亮。当
当然是需要一个家庭，但是那不是因为年龄到了必须结婚才结婚，而是因为感觉感情到位了才会结婚。我觉得每一个女人都可以闪闪发光，哪怕结婚还是没有结婚。就是其实我也试图去认识一些好的男生，但是我现在交际圈太小了。我们园子那个小妞要谈恋爱了。反正这个东西是靠缘分的。虽然我妈是嘴上催我结婚，但是我陪我妈身边，我妈也是很开心的，对不对？给你敬一杯我们的养生茶。在外面这一壶得多少钱？这个的话88块钱，让我买的话。你们只有到我们家才能喝上这个茶。今天聊的太多了，今天视频到此就结束了，拜拜，再见。谢谢你这么照顾，爱你哦。我也爱你。Aslında ben pek yaxşı görmüsem bu bitken sizni. Ben pek yaxşı görüp ketken, şoňa çıkmayla qalşy. 哎。Şahsı bu aynıyla.